大家晚上好，我是深圳一个听说这个市民公司这边这个灯光秀，所以早就来赶场了。精彩的灯光秀，一起期待。通过一级一级的阶梯上来，来到了这莲花山的山顶了。这边呢，坐满了人在等待着这个灯光秀的开启。来了！市民中心这边的灯光秀又开启了，有没得很漂亮？在莲花山上看人，看到这个灯光秀就是不一样，非常的漂亮。像个看着别人看着看着去吧，别个没别还有很多交通吧，很漂亮，很精湛。不一个那太漂亮！哇！换了一种图案，继续看。哇，真是太漂亮了！在山带来的灯光秀，市民中心的灯光秀太漂亮了，有没有这种感觉？什么图案？非常漂亮！哇！别人都讲的是。人哥已经从莲花山顶上下来了，到了这个路面下面来观看这个灯光秀了，非常的漂亮啊！哇，真的是太漂亮，以前都没有看过，第一次看，哇！太漂亮，舍不得离开。灯光秀结束，准备返回南山了。今晚的灯光秀非常的享受。现场感受不一样，视频也可以欣赏一些。喜欢我的可以关注、转发、收藏。我是深圳人哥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